我叔10年前答应送我的直升机造出来了，而我却不想要了。不是因为他至高的学历让我信不过他造飞机的技术，只有我知道这架飞机耗费了他多少心血，几乎整个飞机的所有部件，就连座套都是他自己踩着缝纫机做出来的。我叔在10几年前就赚到了上千万，但人其实还挺傻的。就拿这个眼前他一手操办起来，里面也只有他一个人的厂子来说，8、9年前，一家公司想花800万收购，他不干；埃及的老板承诺给他在国外投资建厂，他也不干。可这些年，他把家底折腾进去不说，还背上了500、600万的债务。你要是动国外心思，你怎么想着把这个市场运作，或者你想着怎么样来运作包装这种事的时候，你就没有足够多的精力在用于研究，用于你开发你的产品了。我提起这事儿，他就跟我犟。也许有人会怀疑，人家资本也不傻，干嘛非得投他？那是因为他无师自通的技术还凑合着。10几年前他还没有坐飞机，靠着做通信方面的器材，在欧洲市场赚了点钱。但10几年前的技术，直到现在，国内还有大公司找他做配件。我说世界真是一个草台班子，谁会想到上市公司需要的配件，竟然是由他这样只有一个人的工厂做出来的？他说是也不是，因为那项技术是他研究出来的，而我手里的这20多个专利证书也都是他的。但20几个的专利数量并不是他的极限，而是他怕了。我们说我们现在为什么有些专利不再做，原因就是真正的有技术的专利反而不去申请了。我不申请，你不知道；申请了，你知道了，有些就不良的商家他就可以按照你申请的那种，他知道怎么做了。他造的无人机被人家买去，然后就开始仿制了。他说，即便打官司赢了对方，也赔不了多少钱，因为要根据经营效益来定赔偿。可人家要的也许只是一个概念，多一个相关概念，在2级市场一炒作，股价也许就会翻个番或者更多。当然，这只是我的猜测。我唯一能确定的就是他脑子一根筋。他不抽烟不喝酒，也没有其他的娱乐爱好，唯一的爱好就是把自己闷在厂房里研究飞机，吃的糊弄，住的地方也是犄角旮旯。这些年，他自学了空气力学、材料学、模型设计、机床操控，以及编程、踩缝纫机等等等等所有造飞机需要用到的知识。可他却唯独忘了该如何赚钱。我说叔，咱能不能把给人家做的零件价格提上10几倍？他说能，但不能那么干。这个东西有工作黑心钱，不能因为你现在欠几百万，你就要想着赶快挣钱还了这个几百万。我说那为什么不同意去国外，非得眼前这个局面？他说他的飞机都是加油的，并不是充电2小时，飞行10分钟的那种。眼前这种载重几十公斤，飞300、500公里也轻轻松松。最关键的是100公里遥控操作误差0.5米。就是说他如果说是投一个或者是送个外卖，他的精度可以从上扔下去。原来家里那3个上过战场却只活着回来1个的爷爷，让他没有忘记，有些技术必须要留在国内。他研制了可以加95号汽油的载人飞机，也研究出了可以用于扑灭山火的无人机。所以当国家着力发展低空经济时，闭门造机的他根本不想圈钱，而是希望能够真正的用到实处，不会愚民。你要是想着赚钱，可能我们早就赚了很多钱了。一个人一辈子嘛，做一个自己喜爱的事情，同时这个事情又能给社会做出一点贡献，就是说，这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值得向往的一个事。哦，对了，我这个脑子一根筋的叔还拒绝过100万的年薪。去科技大学讲课的时候，人家要给他钱，他也分文未收。我问他去讲课的时候穿的也是直身吗？他随即脱下了那身工服。当我认真打量起他的时候，发现他这个人啊，还是挺帅的。